走进店门，映入眼帘的是满满的猫咪元素装潢，从墙面彩绘、各式娃娃摆设到墙上图画，不同姿态的可爱猫咪让人来到这里心情就轻松了起来。就是一进来的感觉就是让你觉得很放松、很舒压，对。然后东西除了造型好看以外又好吃。整间餐厅它是以猫为主题，就是因为我知道老板娘很喜欢猫咪，所以她做了很多猫咪的功课，你说包含他们的招牌还是他们的器具啊，瓷器全部都是猫咪，然后进来就会觉得很疗愈。虽然我不是猫控，可是就是觉得它很可爱。老板叶小姐是香港人，当时要开店的时候曾经很苦恼，不知道要做什么样类型的餐厅，后来是儿子的一番话点醒了他，用他做给儿子的可爱造型便当来当做主题。后来我儿子就跟我说，哎，妈妈，你要不要试试看卖我平常吃的可爱的便当，他说同学啊老师他们都很羡慕，然后很想要，我觉得这个幸福的感觉很想要分享给大家，然后我想想觉得，哎，其实这个点子也不错，然后就好就试试看这样子。而且每一个造型饭团都是手工捏制，不用模型，就算是熟客每一次消费也都会有不同的惊喜，甚至还可以提前定制指定造型。我们这是纯手工捏的，然后我们纯手工捏既然可以这样子，我们就可以做不一样东西，那我尽量希望他们每一次来都有不同的惊喜。它的造型每次都捏，像我之前有企鹅的，然后也有狗狗的，然后这最常出现的也有猫咪的，之前还有看过长颈鹿还有皮卡丘，就是我觉得每一次来就是你会看到，哎，不同的那个造型就是也会让人家很惊艳。除了饭团造型吸引人，主餐的烹调同样也不马虎，像是最近推出的烧烤酱猪里脊，特地腌制了里脊肉煎过以后切成特厚的猪排，口感扎实同时软硬适中，搭配特调的烧烤酱，独特的风味让饕客们赞不绝口。非常的厚，它厚不会让你觉得说是那种硬的咬不动的，但是还可以软很嫩，然后酱料的味道就是让你觉得说是很没有太多的特殊的那种调味，没有味精，很天然这样子。我们的猪里脊我们有用特别的腌制方法，然后让它的肉比较嫩，然后就是煎出来就是很香，然后搭配那个烧烤酱啊，烧烤酱里面我有加了一点点的番茄酱进去，就让它盖住那个烧烤酱那个有点焦焦的味道，因为这里就是小孩也蛮多的，就是尽量让他小孩大人都可以适合的口味。虽然说是从小朋友的便当作为发想而设计的餐点，但分量都调整到足够大人吃饱，而不变的是餐点甚至饮料的调味都还是以健康天然的方向来设计，像是这一款贵族猫奶茶，不仅造型疗愈吸睛，口味也是老板特调。我们就是特调的鲜奶茶，里面有加一点点的果酱下去，所以它有带一个果香气，然后我们糖没有加很多，因为我觉得外面很多奶茶都太甜了，然后尽量就是调整那个甜度，让它喝起来就是顺口但是又不会太甜这样子。它比较多都是属于天然的原食材，就是它没有太多的加工，所以小朋友吃就会很健康，就是也会顾到这个部分，所以我觉得像可能我们味道不会吃太重的人其实也很适合。何老板对烘焙也十分的拿手，店里的蛋糕点心都是他亲手制作，像是这道招牌的鲜蓝莓 cheese 蛋糕，使用新鲜蓝莓加入 cheese 烘焙，抹上蓝莓酱，放上新鲜蓝莓点缀，入口蓝莓酸酸甜甜，和浓郁的 cheese 在嘴里完美融合，是甜点控不能错过的一道点心。它的特点呢，就是它中间我们是加新鲜的蓝莓下去烤，然后烤了以后它爆开，然后在里面就是很好看的那个颜色，然后就是吃下去的时候，它可以中和那个 cheese 能力，然后所以它吃下去就是酸酸甜甜的，不会说很腻的 cheese 蛋糕。而店里还有各式的童玩和游乐区，希望让带小孩来这里的家长也能够轻松用餐，在繁忙的生活中一边享受美食一边观赏各种萌萌的猫咪和餐点，
偷得浮生半日闲。记者赵世渊，永和采访报道。